画面中，驾驶行车受到阻碍，位于绿岛西部的环岛公路满目疮痍，整段道路都是被强风吹断的树枝残骸，甚至连岸边的护栏都被猛烈阵风直接吹倒，压在车道上。过路民众必须一边闪避散落满地的碎石与泥沙，一边对抗大雨中模糊不清的视线，唯一通道让人举步维艰。而在海岸边，受到台风外围的环流影响，风浪依然剧烈，不时溅起水花。气象单位也指出，强台化加沙周一下午在绿岛外海附近生成水龙卷。伴随暴雨与强风，画面相当惊险。虽然目前风雨稍有间歇，但后续随着台风持续移动，仍不排除会有豪雨与强风再度发生。提醒民众千万不要掉以轻心，避免靠近海边或进入危险路段。